欢迎打开卢比频道，今天的主角是为富不仁 Vice。这部为富不仁在今年的奥斯卡奖上面入围了8项大奖，由大麦空的导演 Adam McKay 执导， Christian Bale、 Amy Adams、 Sam Rockwell 以及 Steve Carell 主演。为富不仁的故事叙述美国历史上最有权势的副总统 Dick Cheney如何从白宫的小幕僚逐渐爬上权力的顶端，成为美国总统小布希的副手，并且如何利用他的权力影响我们现在身处的这个世界。我在看这部电影之前，其实还没有看过 Adam McKay 从白烂喜剧导演转型成功的《大麦空》。在看完《为富不仁》之后，当下虽然觉得它不是一部多神的电影，但是我非常喜欢这个导演的风格，觉得怎么会有这么敢玩电影、这么嚣张的一个导演。于是我才补看了有 Ryan Gosling、 Brad Pitt 和一样出现在《为富不仁》当中的 Christian Bale 以及 Steve Carell 主演的《大麦空》。首先一定是会有比较多的人觉得《大麦空》比《为富不仁》还要好看的，以它的娱乐性上面来说。两部电影虽然它导演的手法很像，一部在讲金融圈的近代史，另外一部在讲政治圈的近代史，但是在故事上面整个逻辑是不一样的。大麦空是很容易好看的，而为富不仁则是完全的相反。原因很简单，就是因为主角的关系。大麦空讲的是一群投资客遇见整个金融体系的骗局，在巨大的压力之下和国家经济的走势对赌，最后获得了胜利的故事。为富不仁讲的是一个自私自利的大魔王，或者你说他是一个优秀的政客也可以，怎么一边钻漏洞一边改变游戏规则，让全世界都付出了巨大的代价。这么说起来，为富不仁又很像里奥纳多主演的华尔街之狼。两部电影都是改编自真实的故事，但他们的诠释风格还有演员的表演方式都是截然的不同的。华尔街之狼还是传统的剧情叙事，主角是一个跟你我一样的平凡人，为富不仁则是相当风格式的高级喜剧，主角是相当接近悲剧等级的王者贵族在上位者，里面讽刺还有控诉的力道大过于华尔街之狼非常的多。为富不仁几乎可以是跟 Michael Moore 那种追是非追真相的社会议题纪录片可以相比了。表面上为富不仁还是一部可以让你觉得相当好笑的喜剧，有夸张华丽的导演手法在跟你讲解为什么电影的主角 Dick Cheney 可以成为整个国家的幕后导演。他也像是大麦空的主角一样，看见了别人没有看见的事实，预见了未来整个国家的走向。不过他是真正有权力的玩家，并且没有什么良心，抓住了一次又一次的机会带我们走向那个最后的结局。不过说到这个最后的结局，导演并没有用相当戏剧化的方式去表现，而是很冷静的事实呈现出来。其实也牵涉到你适不适合这部电影，你看这部电影有没有感觉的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就是你对这些政治上的对错或者说立场是哪一边的。比如政府非法的监控老百姓的通联记录，或者是在法律规范不到的国家境外，为了国家安全可以虐囚逼供这种不人道的行为，这对你来说是不是邪恶的呢？或者是战争里面的死伤人数。电影里面会让你看见主角用了很多的小手段去达到一些目的，他没有开枪杀人，他没有婚外情，他为国效忠，这样子的人你会觉得他是一个好人或者是坏蛋。如果你真心的不关心这些事情的话，那你看这部电影一定会少了很多的乐趣，或者说投入感，可能会觉得蛮无聊的，不知道你旁边的观众在笑什么或者是在生气什么。在导演上一部的大麦空里面还有绝对的对错，在为富不仁则会遇到现实政治当中的两派冲突，当然还有电影最后给出的第三条路。这个我讲的最后是在整部电影完结之后的一个片尾段落，也就是俗称的片尾彩蛋，所以在看这部电影的时候记得不要太快的离场。在最后还有一小段相当有趣的精华片段，饰演主角的 Christian Bale， 我觉得他演得相当的好看，不是那么的张牙舞爪，而是一个不动声色的权谋者，真的很适合诠释这种有点社交问题的偏执者。
但你同时也会看到他身上还是有很多充满感情的部分。除了主角之外，也有在今年的奥斯卡入围最佳女配角的艾美亚当斯饰演主角的老婆连恩钱妮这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在电影的开场，将主角从一个没有录用的电缆工人打造成为纸牌屋的玩家，他算是主角的一个发动机，也成为我们唯一理解主角的一个动机，为了他爱的人要成为他心中理想的男性。但到后来，这个老婆也渐渐没有办法控制这条他调教出来的野兽，很多的时候他也就只能在旁边静静的观察着主角在思考着下一步的行动。史蒂夫卡尔饰演这个美国鹰派的国防部长 Donald Rossville，他的角色就是权力游戏之下的牺牲品，原来算是主角的师父，却在这个徒儿冷血无情的棋盘布局之下，成为反对民意的防火墙，成为一个戴罪的羔羊。而也有入围到奥斯卡最佳男配角的山姆洛克威尔，他饰演美国总统小布希，奥巴马的前一任总统。这个经历了911事件的美国总统，某个程度算是一个战争英雄。这部电影当中很有趣的把他诠释成为一个傻里傻气的阳光男孩，他永远想着事情可以怎么样简单的解决，却常常对身边的问题根本搞不清楚，然后就任人摆布。他以为自己拥有治理国家的权利，就像我们以为拥有自我，有自己做选择的能力，知道自己在盖选票的时候，在盖公投票的时候，在盖什么东西，但其实只是在听从旁人的建议，被虚假的情报讯息所掩盖，被真正的掌权者所控制着。这部电影像是没有蝙蝠侠的高谭市，这是一个反派的胜利史，而且还是真实存在的一段美国近代历史。虽然故事很真实，但是电影表现的手法还是很不真实的喜剧风格，里面只有坏蛋跟蠢蛋。或许它是提醒着我们，这个世界是坏蛋在掌控着，而我们这些傻蛋，或者说这些观众，是在电影当中找不到自己可以投射的主角，没有英雄，没有楚楚可怜可以值得同情的对象。这个故事里面没有主角要代替我们反思或醒悟。这部电影很不负责任的说，我们必须自己来，自己要看透那些复杂的真相。我想这样讲应该比较不悲观啦。我很喜欢片中那个代表良心的旁白，一直到最后才揭晓这个角色的用意，我觉得很黑色幽默。重点整理，这是一部高级的政治讽刺喜剧，喜剧手法相当的优秀夸张，不相当挑起政治纷争的电影。虽然它是喜剧，它在看完之后可能不会让你那么的开心，为富不仁像是一堂相当有意思的通识课，适合想到一部充满政治议题又没有英雄主义的电影的观众，特别推荐给怎么吃也吃不胖的你。为富不仁这部电影我给的评价是，以上这就是今天的影片了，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内容，请帮我按赞，还有把它分享出去，还有找你的订阅钮，订阅我的频道。如果你想在第一时间知道我上传影片消息，别忘了在订阅之后再按下那个小铃铛。如果你有任何的意见或者想法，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这是罗比频道，祝你今天可以看到一部精彩的电影，我们下支影片见了，拜拜。